落实经济适度多元发展，澳门积极创设有利条件，发展中医药大健康产业，中医药产学研协作有序推进，发挥澳门注册优势，促进中医药的产业化、现代化、国际化。促进大健康产业与综合旅游业联动，大力推动医疗旅游发展，加快中医药学科建设和大健康人才培养，促进大健康产业与民生服务联动发展，中医药管理水平进一步提升。经济适度多元，无限未来，携手共创。